用零碎的时间带你品味一部精彩电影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老吴说电影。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是一部漫威超级英雄电影《美国队长3》。影片主要讲了因为理念的不同，复联内部发生了分歧，而美国队长坚持正义，最终挫败了恶势力阴谋的故事。超级英雄们每天忙着抓捕恶势力分子，但并不是每次任务都顺利，有时候遇到强烈的反抗，难免会有些平民被伤及无辜。虽然这种牺牲是为了更多人的安全，但当事者的家人却非常痛苦。一次在执行任务的时候，由于粗心大意，一颗炸弹即将在人群中爆炸。为了减少伤亡，红女巫隔空将炸弹移动到了天上，但爆炸也波及到了大楼，还是有一部分人被炸死。这些在任务中被波及的人都非常的生气，他们认为复仇者没有权利去决定让谁去死。经过这些人的抗议，联合国也承受不住压力，准备对复联的成员制定一个监管协议，目的就是让复联归属到联合国名下，成为联合国的武器，所有的行动都必须在征求到联合国的同意之后才能进行。这样一看，复联的英雄们还都摇身一变成了铁饭碗，但实际上他们也失去了自由，甚至是成为了武器。对于这件事情，复仇者联盟内部也产生了分歧。托尼因为自己的经历，因为见到了太多的无辜受难者，决定接受联合国的协议，但是队长史蒂夫却不认同托尼的决定。因为联合国虽然是多个国家的联合，但在有些时候其实就是某些人的傀儡，而且什么事情都要经过联合国的同意，会错失很多时机，导致更多无辜的牺牲。史蒂夫只相信自己，因为他没有私心，他只认正义。复联内部的争议还没有结论，联合国大会上又发生了一件大事儿，非洲瓦坎达的国王在演讲的时候被炸死。录像中的声音显示，实施恐怖袭击的人正是史蒂夫的好友巴基。史蒂夫听说后马上动身去找巴基，质问是不是他炸死的瓦坎达国王。巴基非常的无辜，因为这事儿根本不是他干的，他是被陷害的。此时国王的儿子黑豹为了替父亲报仇，已经穿上战衣赶来。就在史蒂夫和巴基商量是怎么回事的时候，军队已来到，想要抓捕巴基。两人好不容易逃脱警方的追捕，黑豹又追了过来。有什么事儿不能停下好好商量呢？但这些人就是没这个意思。巴基一心想跑，黑豹一心想要为父报仇。三个人经过一番追逐大战，都被警方抓捕起来。史蒂夫作为美国正义的象征，当然不会有事儿，但他发现派去给巴基治疗的医生有些诡异。原来这个医生竟然在给巴基洗脑，让原本已经恢复了不少的巴基又变成了杀人机器的形态。史蒂夫赶紧去阻止，在和巴基一顿纠缠后，将巴基打回原形。清醒的巴基告诉队长，和自己一起被改造的还有几个人，这几个人目前被冷冻在秘密基地中，这个医生就是为了这件事来的。一旦这几个改造人被激活，世界将鸡犬不宁。为了不让世界陷入混乱，队长决定去阻止医生。但是现在巴基是戴罪之身，他们首先要做的就是突破托尼等人的封锁。于是队长召集了粉丝猎鹰，然后又找到了蚁人、红女巫、鹰眼等人，开始和托尼一方的黑寡妇、黑豹、蜘蛛侠、幻视等人展开对决。这场战斗，每个英雄都打出了自己的特色。小蜘蛛由于是第一次参与这种行动，显得格外的兴奋。蚁人具有巨大化的能力，变成了一个像奥特曼一样的大巨人，虽然动作比较迟缓，但还是拖延了托尼等人的时间。再加上黑寡妇临场反水，开始支持史蒂夫的阵营，因此美队成功的带着巴基脱离了封锁，向秘密基地而去。事后，托尼经过情报的分析，确定炸死国王的不是巴基，一切都是医生干的。这个医生其实也是假的，是由一个名叫泽莫的坏人杀死了医生，然后假冒的。托尼对于自己做的一切感到羞愧，于是独自去追寻史蒂夫，想要尽自己的绵薄之力。此时史蒂夫和巴基已经来到了秘密基地，他们看到了泽莫，而泽莫已经在这里准备好了自己的计划。他播放了很久以前被洗脑的巴基杀死了托尼父母的录像，这段录像被托尼看到，自然没有什么好说的。红了眼的托尼自然要为父母报仇。队长知道自己的好基友肯定不是钢铁侠的对手，于是和巴基一起联手对付钢铁侠。经过一番激烈的打斗，两人终于将托尼制服。托尼非常的难过，他气愤地表示：“你不配拥有我父亲打造的盾牌。”史蒂夫此时夹在中间，很难做人，只能将盾牌还给了钢铁侠。泽莫本来以为自己可以逃之夭夭，哪知道黑豹早走等着他了。原来泽莫的父母在当初复联大战奥创的时候死去，他是为了给父母报仇才设计让复联的英雄们内战的。黑豹并没有选择杀死泽莫，因为黑豹此时已经看清了仇恨，也知道了泽莫的目的，等待泽莫的将是正义的制裁。虽然在这一集史蒂夫和托尼发生了矛盾，但最后队长给钢铁侠写了一封信，如果有需要我会全力以赴。这部电影虽然不是复仇者联盟系列，但却是一部集结了无数超级英雄的单系列电影，尤其是英雄们分阵营大战的时候，的确看得人热血沸腾。一般情况下可是很难见到这种大场面。好了，电影结束，喜欢视频的朋友们记得点个赞再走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